你以为打鼾是睡得很熟吗？其实这是身体在发出求救的信号。打鼾通常分为两种，如果声音低沉连续，那可能是感冒或鼻过敏所造成的鼻鼾，这个你调整作息或吃药就能够获得改善哦。但是如果你的打鼾是用嘴巴呼吸，而且鼾声是从喉咙深处里面发出来的，而且声音很高频、断断续续的，那就代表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也就是说，你睡觉的时候没有得到氧气，处在所谓的缺氧的状态下，长期的缺氧就会增加你心血管的疾病，甚至猝死的可能。特别是45岁以上有三高的，或体型比较丰腴的，或本身有一些心血管疾病的，这就是所谓的高危险群。如果你自己或家人发现你有这个症状，而你又害怕开刀，不想全身麻醉，不想住院的话，那你怎么办呢？我是陈俊博医师，下一集告诉你，你的健康我来守护。